日惊叹号，山前玩了一把照。每年的11月到隔年1月啊，是台湾的赏枫季节，所以每到这个时候啊，台湾就有很多追枫一族呢。没错，而且除了赏枫之外，这天气凉凉的，还很适合泡汤。所以如果你可以赏枫，然后再泡温泉的话，太享受了，太享受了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来安排一场这2天1夜的赏枫泡汤小旅行了。去哪里呢？邀请到了专家来宾。首先第一位呢，就是我们的资深导游林龙哥，大家好。再是我们的旅游达人 Wendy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再来是我们的旅游达人韩若子小紫 ，Hello， 大家好。以及我们的旅游达人薛继刚小兵，嗨，大家好。好，今天呢要带各位呢2个愿望一次满足啦。我们呢要赏枫，而且还要泡汤哦。电视墙来看到呢4位分别推荐了这绝美的赏枫景点。那我们就先从呢这表情最浮夸的小兵看起好了，直接带我们到枫叶的故乡是哪里？哎呦，第一个推荐出来的果然就是经典奥万大。对，没错。要问到这个枫叶呢，就要找我像我这样子风一样的男子推荐的这个。你看到这个图，你就知道为什么了嘛？因为看起来就是这么漂亮嘛，对不对？因为奥万大它是国家森林游乐区，所以它其实是有一个非常良好的规划的，所以它不管上里面的路线啊或者景点规划都是相当的不错。你看，假设呢，我们从这个收费站哦，收费口这边，因为它门票嘛，对，收费口进来之后呢，当然你可以选择这边，你看很近的，你看这边马上就一个赏枫步道，短短的距离，或者是你继续往上面走呢，你就可以看到那个气势很磅礴，这个全台负离子含量第2高的这个双瀑飞瀑这边，瀑布也可以看的。对，可以先做一点那个森林的这个森林浴，对不对？分多金多闻一下。但是呢，我们既然主要是赏枫，当然就希望你能够多走一点点路。对，它其实这边规划的很好，因为我们最主要的目的其实在后面的这个重头戏。对，重头戏在这边。它讲你可以沿着这个枫林步道一路走，它大概呢这个整个步道园区里面步道大概4点多公里，所以呢你大概如果走完全程的话，来回大概你要抓个2个半小时到3个小时的时间，慢慢走。对，你就慢慢走，但是它旁边都是溪谷的地形啊，所以你可以看风景，你可以听这个鸟鸣，然后可以闻花香，然后散步在里面就是一个舒服。那当然呢，第一个当然是首推这个奥万大吊桥了。吊桥，对，因为奥万大吊桥它长度不长，大概才180公尺左右，然后这个高低落差90公尺。但是你站在这个吊桥上，你就可以远远的望到这一片，就是隔着这个我们的万大溪这边，它的这一片的这个枫林，它大概占地有8公顷，对，那么大，对。然后呢，你就远远的望去，它尤其11月到1月那时候，它的绿色转成橘红色，转成黄色，然后转成红色，然后最棒的地方其实就是你知道这些所谓的枫树或是醋树啊，它们变色不会。又不是像我们什么小画家或者什么 Photoshop 一点就整片变，对，它就是错落的，有的还带一点点那个绿，有的带一点点黄，有的带一点橘，有层次的变，对，然后所以远看就好像是一幅油画一样。所以你站在这个奥万大的吊桥上面啊，你除了可以欣赏这些枫树之外，你还可以看到这个万大南溪、万大北溪，它正好在这边交汇的。然后远远看这个橘的一片，然后那个万大溪的那个流域啊，都是灰黑色的这个泥水，因为它里面这个地质的这个关系，这个很浑浊，因为它流下去之后，它就是变成我们浊水溪的上游，对，浊水溪就这样子哦的嘛，所以你看这样灰的这个河道，然后再搭配这个橘红色的这样风景，是不是很美？对不对？好，如果呢你再懒一点点，不愿意走太多的话，对。游客服务中心旁边这个生态池直接就有了，你大概走路大概10分钟的路那个步就行了，就可以到那边了。它生态池一个很漂亮的地方就是它有一个景观桥横跨着这个2端，所以很多人喜欢拍照，尤其那种摄影厉害的，他们都喜欢蹲低拍，有没有？利用那个湖面，你只要没有风的时候，利用那个湖面的倒影，然后有桥，然后有风，然后好像如诗如画一般，上下都有枫叶，对，所以这就考验你自己的摄影技巧了。所以在这边拍照也是很好的地方。那当然啦，刚刚讲的这个枫林步道，我个人是觉得很推了，因为其实都已经到了那边去了，对，就这边散步走一走，其实是很舒服的地方。就像我刚刚讲的，听听鸟叫，对不对？你看，因为这边还有什么赏鸟的步道啊，还有什么，就又有鸟，然后又有植物，就耳朵也享受到了，视觉也享受到了，然后你的呼吸道也享
受到了。所以奥万大绝对是我推荐各位去赏枫的首选。厉害了！第一个推荐好处就在这里，可以把最威的景点就直接拿出来了。对，而且呢，都已经到这里啦，我们就慢慢走，整个生态步道就把它完全走完，好不好？花你大概2-3个小时就可以了。真的是枫叶的故乡厉害，超级美、超梦幻的。不过我们第一站就拉到了南投，其实路途遥远，我们势必要在这边住一晚，好好欣赏这个枫叶。所以要问一下小紫啦，如果来到奥万大这个地方住宿，有没有好的推荐呢？既然都来到这么漂亮的枫叶的故乡了，如果这么快就走了，怎么可以呢？可惜了，没错，所以我们就直接住到里面来，住在枫叶里没错，想要住进这个奥万大森林游乐区里面，它其实住宿分成3种选择，一种就是大家可以看到照片上的这个庭园的小欧枫小木屋，然后再来呢，它有绿野山庄跟枫红山庄可以选择，对，当然那房型一样，大概就是2人房、4人房、6人房这样子的选择。那当然最抢手的就是我们照片上看到这个欧枫庭园小木屋了，最红的，没错，它最红。它为什么这么抢手呢？因为大家可以看到，直接就是住进森林里面的感觉，享受这种芬多精的洗礼。因为它这个欧枫庭园的小木屋，它每一个房型呢，它都是有一个独立的廊道，像你看这边可以看到一个像拱门一样的这种很欧式的感觉。它是每一个房间它有自己的通道可以走，你就不用跟别人重叠这样子，隐秘。对，没错。那它的房间呢，窗户打开来，哇，那个外面那种树木森林的香气就会飘散进来。那它整个房间里面呢都是木造的，除了厕所卫浴的部分以外，其他你看到都是木造。但其实它的房间也不大，大概4坪到5坪左右。因为你来到这边呢，就是要让你享受大自然。那为了响应环保，它房间里也不提供一次性的一些，就是牙刷那些要自己带，刮胡刀自己带，自己带。但是它每天到了晚上7点到8点半之间，它有提供就是观星的活动，导览吗？没错，就是你来到这边，你就可以自由去选择参加。来这边，就是大家会带着你走这个步道啊，介绍一下这边的环境。哇，那个真的是你耳朵张开，你就听到那种就是那种鸟叫啊、风声、那种树叶那种刷刷刷，你就觉得哇，真的就是整个人沉浸在里面，非常放松，非常享受，好舒服，很超值的感觉。那我们一般住到山上，最怕的就是晚上洗澡的时候水压不够，会有这个问题吗？但是我很推荐这一家，就是它的水压非常 OK，所以你在这边洗澡，晚上洗澡，天气再冷，你都会觉得暖乎乎的。这个厉害嘞，水压还可以特别被拿出来，那肯定在做 SPA 的感觉。真的，因为有时候晚上我们住到山上，那种环境很漂亮，可是一到了晚上洗澡的时候，哇，那个水有一搭没一搭的，一下冷一下又很烫这样子，然后洗完澡你就整个火都来了。对，但是你在这边的话，对，就不会有这种问题，所以我非常推荐来到这边这个山上的这个房型很棒，就直接让你就是直接享受森林的，就是刚刚小兵说全部就直接让你全包就对了。隔天的早餐呢？它隔天早餐就是比较简单一点。早餐的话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对，就是住到山上，吃的算是比较简单，清粥小菜这样子。但是我觉得就是也还 OK 啦，对啊。但如果以房型这个房价来说的话，一个晚上秒杀房啊，一个晚上2800到3000多左右，它是就是旺季跟淡季的差别。对，不过如果枫叶季，那肯定就是旺季了。只是呢，我们在奥万大这里住了1晚之后，前一天枫叶看满满，那第2天的行程可以怎么安排？问一下玲珑哥，第2天继续有枫叶看吗？有，后面就是万大水库。这个我们游览团呢都是在雾社停车场，游览车大车之后换9人座，9人座就这样子慢慢下来。换小车。哎呦！在那一个转弯呢，有一个地方是单行道的地方哈，一到假日就会有工作人员在那边的人工的红绿灯啊，指挥的有啊，从那边往下看，小兵，哎呦，那个电厂那个地方那一块台地很漂亮，对不对？我有去过，我本来不知道呢，怎么奇怪呢？当我秋天跟着赏枫的时候，下面有一盘枫叶；当春天樱花季的时候，哇，一整片的sakura，一直都没有机会去。后来呢，去年去了之后，我说哇，真是漂亮啊！他进去你要这个押证件给他，就不用买门票的对吧？那个你环绕1圈哈，2.5公里，大概你也抓时间大概2.5小时。进去之后呢，弯弯曲曲，经过那个小桥流水之后，一个那个
电力在发电的那个引擎啊，让你看到水的发电那个引擎啊，然后再进来就是日式的木屋，然后在日式的木屋再上去有一个土地公庙啊，然后再绕一圈到后面了，就是电厂的办公室，第2办公室的地方有来头。怎么样？1930年雾社抗日事件，那是工学校的地方。然后这个电厂是浊水溪的最上游的电厂。其实我看好像也是台湾最高的电厂。它呢就是万大溪啊，万大溪还有另外一条溪流2个汇合，然后在那边把这个水坝拦起来。那这个有机会你来看看，也不用门票，然后呢很清幽，真的很美丽，值得你来走一走。舒服。另外在庐山温泉呢有一个地方，马海坡不好念，对不对？它的旧地名就是马赫坡。马赫坡就是雾社抗日事件的最后的战场。终点站这个地方啊，就庐山温泉。庐山温泉你进去之后呢，有一个龙华巷，龙华巷的上方走上去大概15到20分钟，然后呢，接下来慢慢的往上溯之后呢，有一条野溪，现在他们叫做马海浦野溪温泉。这个我先声明你最好是能够找专业的教练，因为他有全套的手套啊、胶鞋啦，怎么样子走啊？因为有要攀绳，然后进去之后呢，有滑梯的部分，然后有那个天然的泳池，岩石就这样子弄成一直过来之后呢，围起来的修最就在这个地方，但是好像在下水饺，大概我们几个人下去之后都乱起来，小小的不大就对了。然后你会看到大自然在乱涂鸦，那个墙壁上5颜6色啊，因为温泉啊那招来招去，然后沿路上会有很多的那个水管麦港大，因为那个温泉的源头很多都在那边，然后他们就直接把它接水管下去没歹真水。但是如果你不是年轻人，老人家不要听到的时候你就来不好走。野溪温泉我之前一直很想去试，因为 IG 上面好多美照现在很红。没错，不过就像林龙哥刚刚讲的，像俊凯哥野溪温泉你 OK 吗？我年纪大了一点，没有不要那么累的可以吗？没错，那我们今天就要帮就是其他的族群想想办法，就是如果想要在一个舒服的地方泡温泉的话，问一下 Wendy， 还有哪边有这个地方吗？那如果说要赏风跟风一样的男子要去找温泉，就跟谜一样的女子到这个谜般的庐山温泉去。为什么说庐山温泉是谜一样的感觉？因为其实庐山温泉啊，它之前这个温泉是非常著名的，只是说因为历经了很多次的台风、地震，所以这个地方慢慢的有一点点好像远离尘嚣，或是比较没有那么多人去。可是我觉得也因为这样，就造就了它有一种好像我隐士独立、自成一格，就在那远远的山腰上，被很多人遗忘了。对，那到了这边呢，其实庐山温泉它有灵泉之称，灵泉对，那这个灵泉呢，就要到这个很豪华的山景温泉民宿里面去。这个民宿我觉得它非常棒的地方是在于它只有5间，房间数不多，也是蛮难订、蛮难抢的。但它5间都是楼中楼。那它的楼中楼呢，其实1楼就是比较像是客厅，或者是起居室的感觉，然后房间是在2楼。它房型其实就是比较简单大方，没有说非常的华丽，可它外观很有欧系的感觉。但是它真正棒的地方是在于说它的视野非常好，景观就是你走进去，然后走到那个2楼的客房，望出去，你就外面都是森林，森林感非常的浓郁。然后它每一间当然都有自己独立的泡汤空间、汤屋，而且啊。这一间其实它算是号称在庐山最高的一个民宿，所以说你入住的时候，你就会觉得说好像有一种俯瞰大地的感觉，就是整个视野非常的棒。那它其实可以观日出，也可以观夕阳。夜间的时候，我觉得也很美，因为那个华灯初上，星空点点，你看到就是万家灯火在下面。对，所以其实从早看到晚，待在里面都有景观可以看，位置很好的一个饭店，位置非常非常的好。然后呢，也非常的享受，价格嘞，价格会不会很高？一个晚上，哎呀，5000多块，它就有点度假、豪华度假风的感觉。真的哎，好，所以第一个小兵所推荐的行程啊，有枫叶，有温泉，过关。那紧接着第2个换谁推荐呢？来电视墙来看到呢，第2个换成小指推荐好了，带我去别有洞天呐，哪里呢？思源垭口，这地方不是我印象中是赏云海的地方吗？没错，一般大家讲到思源垭口，大家想到的就是云海嘛。但是其实这里呢，除了云海外，它有一条可以赏枫的秘境。对，我这边先卖个关子，我先跟大家介绍一下思源垭口这个地方。那思源垭
垭口呢，它位于北横宜兰支线，就是由大同乡那个南山村一直到宜兰跟台中的交界这边，它海拔大概1948公尺。那其实它同时呢，它也是南湖大山支脉跟桃山支脉交叠的地方，就是它是交叠有一个最低的安部这边。那它也是南洋溪跟大甲溪的分水岭。其实有了高山作为屏障嘛，东北季风它就进不来了，到了这边它等于就停住了。所以呢，同时你在这个地方呢，它也会你可以看到它的不管是气候、林相跟地貌，它都算是一个分界线。所以相对的，它这里的植批啊，还有一些小动物啊，就会特别的丰富。你刚刚讲那么多地点啊，听起来有点遥远。如果从宜兰市区过去，大概要多久时间呢？从宜兰过来到这个思源垭口这个地方呢，开车大概还要2个多小时。2个多小时，其实还好。对，还有一段距离。美景属于矫情的人嘛 ，OK 的。没错，但是你来到这个地方，你绝对会觉得很超值。是。那刚讲了这么多的，就是这么多的，已经听起来已经很漂亮了，对不对？但最厉害的就是我刚刚说了，它还有一条赏枫的秘境。这个是有调色过的吗？这个是完全手机拍了之后直接出手机直接这样子。没错，那这个。有胜溪呢，它是位于台七甲思源垭口这边，它是发源于罗叶尾山的东侧。那它绕经思源垭口这边，再到武陵农场跟七家湾溪汇流成大甲溪。它全长其实大概11公里左右。那海拔它是大概在1800到2000这一段。对。那每到了11月到1月这个季节呢，哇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就像照片上这样子，枫叶盛开。这个枫叶。你就会可以看到，像小兵刚说的，枫叶它不是小画家点了一下就红，你就会可以看到它有黄、绿、红这样渐层的感觉，就很像来到那个奥入赖溪流的感觉。有2个小时就可以到国外的感觉，景色完全不输。没错，就是真的很棒，很推荐给大家。有胜溪算是秘境中的秘境啦，直接呢不用买机票就可以出国。但是呢，我们都一段路途来到了思源垭口，那我就问一下小兵，有没有加码其他赏枫景点呢？如果真要加码的话，那就要带大家去看这个大自然的枫叶博物馆，让大家可以赏枫树、闻枫香。还有枫叶博物馆到底在哪里呢？休息一下。